甭试了，一点干头都找不着，点不着的。反正咱们呀，没啥吃的。徐小天肚子里的抗争声，比外面的雨声都大。咱们这几天就吃点野果子、野蘑菇什么，就那顿蛇肉啊，还算硬货。可惜就少了点。你说这么大个林子，怎么就打不到一点野味呢？这么大的雨，人家又不傻，不知道躲起来啊。你别在这闻了，反正你又不吃，快点儿。突然觉得你说的吧有点道理，这苹果长得确实挺标致啊。这吉祥物吧，把它吃了挺不吉利的。队长，你还是把它拿远点吧，我怕我呀受不住这诱惑。景川，苹果吃了，重大体力。队长，别吃那玩意儿了，我包里有鸭脖子。这真是烧糊涂了。那这小子惦记这一口啊。这是师长特意让我带来的。我突然间想起一部电影。我也想起来了，上甘岭。这可不只是电影啊，这可是咱们空降兵老前辈的真事儿啊。哎，队长，你还记不记得上次今年上甘岭战役65周年，咱们团里搞联欢会，就你女朋友唱歌那次。
那现在呢？我现在反而觉得简直美炸天了，妥妥的中国风。姑娘好像花儿一样，小伙儿心胸多宽广，哎，队长，雨停了。冷静，到。照顾好青川，我去找找草药，顺便看能不能找到吃的。是，小天。是，拿点水来。好，小心啊，顶不住。是，放心吧，队长。神经病吧，喊什么？我高兴，心里痛快。不是，你干嘛去？我听到那边有水声。你